兄姐妹们平安，欢迎你收听每日灵修 Podcast。 今天我们一起来读路德记第二章，主题是服侍。路德跟随拿俄米到达伯利恒的时间正好是动手割大麦的时候。在这样的一个时代，路德和拿俄米两个无依无靠的寡妇要以何为生呢？答案是靠着神的律法。利未记23:22说，在你们的地收割庄稼，不可割尽四角，也不可拾取所遗落的，要留给穷人和寄居的。律法中的神是眷顾穷人和寄居的，看顾孤儿寡妇的神。他在律法中明文规定了以色列人要特意为穷人和寄居的留下一些可以拾取的麦穗。路德和拿俄米相信神的应许，他勇敢地走出家门。第二节，摩押女子路德对拿俄米说，容我往田间去，我蒙谁的恩，就在谁的身后拾取麦穗。路德拾取麦穗的行动，就如同我们刚刚信主的基督徒，因着对神的信心，勇敢地进入教会服侍。路德的服侍有以下几方面值得我们思考和学习。第一，殷勤。监管收割的仆人这样形容路德，他从早晨直到如今，除了在屋子里坐一会儿，常在这里。路德记2:7下，路德的服侍是殷勤的，他不偷懒，只是坐在屋子里休息了一会儿。同样，我们在教会服侍神的人也当殷勤，因为我们的工作不是做给任何人看的，而是做给主看。只有神是我们最在意的那位观众。保罗提醒我们，无论做什么都要从心里做，像是给主做的，不是给人做的。因你们知道，从主那里必得着基业为赏赐，你们所侍奉的乃是主耶稣。哥罗西书3:23-24。第二，忠心。波阿斯以恩典的话语来鼓励路德。路德记2:8，波阿斯对路德说，女儿啊，听我说，不要往别人田里拾取麦穗，也不要离开这里，要常与我使女们在一处。波阿斯在这里已经给路德一个承诺，在我的田里拾取麦穗，你会得到许多。波阿斯在这里是否有暗示路德，其他人不会如自己这般遵守神的律法，看顾穷人和寄居的，特别为他们留下麦穗在田间？我们不得而知。但是波阿斯传达了一个如今我们仍然能够应用的原则，委身在一个田间服侍，不要离开。对我们来说，就是对主忠心，不要三心二意。雅各书也提醒我们，心怀二意的人，在他一切所行的路上都没有定见。雅各书1:8。第三，谦卑。在路德记第2中，我们看到一位谦卑的女子。路德的谦卑表现在她的行动上，她谦卑跟随波阿斯的仆人，也表现在她的态度上，她谦卑俯伏在波阿斯的面前。路德记2:10，路德就俯伏在地叩拜，对他说，我既是外邦人，怎么蒙你的恩这样顾恤我呢？保罗也如此教导我们，凡事不可结党，不可贪图虚浮的荣耀，只要存心谦卑，个人看别人比自己强。腓立比书2:3。波阿斯是以利米勒的亲族，也是一个大财主。波阿斯这个名字的意思是大有能力的拯救者。波阿斯这个人物在路德记中是一位完美的拯救者。路德进入波阿斯的田间10，他经历到波阿斯的恩典和供应。我们进入服侍中，也同样能够经历到耶稣基督的各样恩典。第一，耶稣基督的丰盛。波阿斯是个大财主，他的产业丰盛，我们的主耶稣基督
也是丰盛的，他在万有之先，万有也靠他而立，因为父喜欢叫一切的丰盛在他里面居住。哥罗西书一章十七、十九节。因此，我们不必担心，我们天上的阿巴父是最最富有的。第二，我们看到神家中的和谐。波阿斯与他的仆人相处方式很特别，也很温馨。当他从伯利恒回来，到他自己的田间时，他向收割的人说：愿耶和华与你们同在。而他的仆人们也尊重这位主人，他们回答：愿耶和华赐福于你。这颠覆了我们能够想象得到的地主的形象。在神的家中，因为有神的同在，即使是主人和仆人的关系也成为家人。新约时代的阿尼西姆是一位奴隶，他逃离主人腓利门，在罗马遇见保罗而信主。保罗鼓励阿尼西姆回到主人身边，而且写了一封信交给同样已经信主的腓利门。在信中，保罗希望腓利门对待阿尼西姆不再是奴仆，乃是高过奴仆，是亲爱的弟兄。只有在神的家中，才有超越阶级的爱与和谐。第三，与世界不同的待人处事。路德的身份不仅是外邦人，而且是寡妇，在别人的田中拾取麦穗，他一定想象到别人会因此而瞧不起他，欺负他。然而，波阿斯却吩咐仆人不可欺负路德，而且让路德喝仆人打来的水。在神的家中，有与世界上不同的待人接物的法则。基督徒是唯一一群奉献爱心而不求回报的人，因为神先爱了我们。第四，耶稣基督的全知。波阿斯完全知道路德的处境。路德记二章十一节，波阿斯回答说：自从你丈夫死后，凡你向婆婆所行的，并你离开父母和本地，到素不认识的民中，这些事人全都告诉我了。我们的神也是全知的神。就如诗篇139篇1到6节说：耶和华啊，你已经鉴察我，认识我，我坐下，我起来，你都晓得。你从远处知道我的意念，我行路，我躺卧，你都细察，你也深知我一切所行的。耶和华啊，我舌头上的话，你没有一句不知道的。你在我前后环绕我，按手在我身上，这样的知识奇妙，是我不能测的，至高，是我不能及的。第五，神话语的祝福。波阿斯的舌上常常带着祝福。波阿斯祝福路德：愿耶和华照你所行的赏赐你。你来投靠耶和华以色列神的翅膀下，愿你满得他的赏赐。神乐意以他的话语来建立我们，祝福我们，坚固我们。在圣经中充满了神祝福的话语，我们要学习每一天用神的话来祝福自己，也祝福他人。第六，耶稣基督的完全接纳。以色列人通常是不跟外邦人同席吃饭的，但是波阿斯完全不在意路德外邦人的身份。路德记二章十四节，到了吃饭的时候，波阿斯对路德说：你到这里来吃饼，将饼蘸在醋里。波阿斯的主动接纳是在给仆人做榜样，仆人马上效法波阿斯，他们把烘了的穗子递给他，他吃饱了还有余剩的。我们到了神的家中也是如此。不论我们的背景如何，社会地位如何，在耶稣基督里，我们完全被接纳了。诗篇103篇2到3节说：我的心呐，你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的一切恩惠，他赦免你的一切罪孽，医治你的一切疾病。第七，
神的供应超乎想象。在波阿斯的田间工作了一天之后，路德拾取的大麦约有一依法，一依法是22升，折合重量大约是26斤，26斤大麦足够路德和拿阿米吃一个月的了。这真是超乎路德的想象。我们在神的家中服侍也是如此。以弗所书3章20节说，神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是否愿意像路德一样，凭着信心迈出服侍的第一步呢？我鼓励你，在教会中、小组里找到自己服侍的位置，与众圣徒一起来经历耶稣基督的供应和丰富。神的恩典够我们用。我们服侍不是靠着自己，而是要在服侍中认识神，更深经历神。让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感谢你用路德的故事告诉我们服侍中需要殷勤、忠心和谦卑。感谢你让我们通过路德的经历看到神你的丰富、你的供应、你的接纳。感谢你让我们能够在你的家、教会中参与各样的服侍，在教会中经历与世界不一样的关系、待人处事的方式。感谢你供应我们一切所需，远超过我们所求所想。求主扩张我们服侍的境界和眼界，找到服侍的方向和位置，兴起每一位平信徒为你所用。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门。